哎，下个暴雨了，创造，来，哇！赶紧把窗户关了，今年雨实在是太多了。我到外面去看一下。哇，陆月，雨下屋里来了，把屋里下透了。赶紧！今年这雨成这了，书房该开了，书房。哎，这边维护的，你是写掉啊？哦。五个窗户关是吧？哦，这个窗怎么关啊？今年这受灾了的。有没有？你看这地下雨啊？哦，都。窗帘都湿透了，你看栏杆上呢？栏杆都湿透了。嗯。哎，你看这你雨，你歇一下来呀。海风大呢，我们。哇，我在外面正剪视频呢。你看后正风大睡觉呢。哐哐的打2雷。今天的天气还很凉哦。你要啥也看不清楚。天全部全是黑的。哎，这边玻璃还洗干净呢。哦，玻璃好干净。赶紧擦一下吧。啊，擦了啊。哎，这都黑的啊。这是充满床上还有土的，全部你看都是这个。今年是啥不热啊？夏天不热啊？对啊，这8月多了，晚上睡觉我现在整完个光冻了。哇呀，这旁边都是一层子水了哇！哎呀，哇，你看着吗？看着了，你看雨大就。沿着墙上面还流了。这咋有泡沫了？不知道。关上窗子好冷淡。风大雨大这么。今年天气太异常了，农民种的庄稼估计多数都要被毁了。去年特别热，夏天一滴雨都没有，然后今年又这样特别冷。哦，还有前几天有个事情，就是突然刮大风，把我们家的那个防盗门都刮开了，特别恐怖。然后窗户关了，我回来接着剪视频。雨下了有10多分钟，已经停了。啊，突然停了，你看。停了啊。我一想吧，这手电该停了。天都没了，哇，玻璃好干净啊！洗干净了。你看这可不一样。